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谭松韵一张面膜贴出娱乐圈公案，吵了10年的圆脸之争，竟被小头股终结。随手刷到谭松韵敷面膜的视频，我就纳闷了，一张正规大牌面膜，贴她脸上跟贴在 A4 纸中间似的，四周全是空地，路人实拍那种，还不是精修照。结果把大家对圆脸小头股这点事儿彻底干懵了。说实话，咱看娱乐圈这么多年，第一次被一张面膜科普了头围学。网上老有人吵谁脸圆不圆，谁上镜显大显小，争了10几年，结果一个路人镜头，直接把争论拉回原点，人家压根不是大脸，人家是小号头骨配满当当的软组织。很多人对谭松韵的第一印象就是肉嘟嘟娃娃脸。我身边朋友看《以家人之名》的时候，老说她像隔壁小区那个初中生，顶多20出头。可你看现场路人拍的视频，她站在人堆里，脑袋真不大，跟小朋友一排站着，头围差不多，这就有点狠了。圈内有个不成文的说法，小头股是上镜的黄金配置。镜头是横向拉宽的吗？普通人哪怕脸上稍微有点肉，或者颅骨本身就偏宽，镜头一对，整个人立马显臃肿。你看很多人自拍必须开瘦脸、美颜，不然就像刚吃完火锅的我一样肿。而小头骨的人等于自带防拉宽滤镜，镜头怎么拉，他的骨架在那儿摆着，撑不大。你看谭松韵、赵丽颖这挂，现实里看着都是圆润挂的脸，肉感挺足。可你把她们和一些标准瓜子脸的女演员放一块儿，头的横向尺寸往往是她们更小。我有一次在活动后台看过一堆女演员同框某位公认的古香美女，现实里头真的不算小，照片里那种清冷感挺大程度是靠比例撑出来的。而一些看着软乎乎的演员，实际骨架特别紧凑，头一转侧面窄得吓人，这种就特别吃镜头。说到底，普通观众老盯着脸圆不圆，圈内看的是头骨大不大。圆只是软组织的形状，而头骨尺寸才是上镜的硬通货。你想啊，同样是圆脸，一个头骨小，一个头骨大，上镜出来完全是两个效果。小头骨配圆脸，镜头里就是软萌，大头骨配圆脸就容易显笨重。所以那会儿《以家人之名》热播的时候，有黑粉跑出来吐槽，说谭松韵脸太小，敷面膜浪费护肤品。我当时看完真是醉了。这种阴阳怪气的吐槽，反倒变成了最直观的科普。标准面膜是按照普通脸盘设计的，你能把面膜贴成边缘大草原，说明啥不用我多说。而这背后其实牵扯出娱乐圈一个老生常谈的问题，娃娃脸到底是福是祸？有人说局限戏路，有人说这是上天给的细分赛道。我觉得吧，这两派都没错，问题在于你怎么用这张脸。先说局限这块，幼态脸确实挺挑角色的。你让一个长得永远18的演员去演50多岁企业家，或者那种一出场就带压迫感的大女主，观众很容易出戏。尤其是国产剧喜欢搞年龄跨度，从高中演到中年，一条龙服务，那对娃娃脸来说难度是真不小。现实中不少制片人选角的时候，脑子里已经给圆脸女演员贴好标签，甜妹、校园、邻家、初恋，这标签一贴，很多剧本压根就不会往你这儿递。你再有演技，也得有人愿意冒险去用你演突破形象的角色。而大家都知道，投资方胆子没那么大。但话说回来，市场现在什么不多，就甜腻模板脸最多。一刷短视频，全是同款尖下巴、高鼻梁、统一妆容，区别之剩滤镜浓度。观众审美疲劳是肉眼可见的。这个时候，一个天然看着真人感的脸，
反而成了稀缺资源。谭松韵这几年走的路很典型，你看她挑的角色，大部分是生活化的普通人，小城市打拼的社畜，在家庭夹缝里求生存的女儿，被现实锤得一地鸡毛的小姑娘，就是那种你走在楼下胡同里，一抬头能遇见的类型。她没去抢那种强设定大女主，而是扎扎实实把普通人演得有滋有味。这种选择，说白了就是认清自己优势。你长了一张让人放心的脸，那就把这份放心用到极致。观众一看你出场，先自然带入这是我身边那谁谁，情绪已经到位一半，后面剧情一走，稍微演得细一点，就特别容易戳中人。而且你看他拿的奖，很多都是跟角色完成度、作品口碑挂钩的。权威媒体也反复提到，他在生活流作品里的表演细节特别经得住放大。这个就有意思了，同样一张娃娃脸，有人演着演着就被说装嫩扮少女，有人演着演着就被夸真自然不做作。差别在哪儿？我觉得一是生活经验，二是对自己脸的认知。谭松韵的人生经历不算轻松，母亲在交通事故中去世这件事，当年不少媒体都有报道。那种打击放谁身上都是一辈子的阴影，而她在公开场合很少拿这件事博眼泪，更多是默默消化，再带着这种沉淀去演普通人的苦和甜。你再看她状态管理，35了还保持一个挺自然的脸，没有那种一眼看过去就让人心里发紧的玻尿酸僵感。她的皱纹、法令纹也不是一点没有，只是整体是一个健康的状态。对一个靠脸吃饭的女演员来说，这选择挺反常的。谁不想永远少女感呢？但过度折腾，观众现在真不吃那套了。我身边不少姑娘这2年开始反感那种模板美，看见就疲劳。她们反而会在评论区夸这种没折腾坏的脸，说看着踏实。你看啊，明星在台上拼命往上堆滤镜，观众在屏幕这边却开始找真实感，这就挺魔幻的。而路人缘这事儿也不全是脸的功劳。你说实话，娱乐圈里长得好看的多了去了，路人缘爆棚的没几个。谭松韵这几年基本没啥乱七八糟的绯闻，大部分上热搜是因为作品、采访片段、综艺里的小细节。她说话挺软一点，但不是那种装出来的嗲，是那种你在地铁里能听到的正常姑娘语气。圈内有工作人员说，她在剧组是那种不太爱抢风头的类型，收工就老老实实回去。拍戏时跟对手戏演员默戏挺认真。你说这种爆料吧，听着一点都不刺激，也没什么狗血情节，但对现在观众来说，这反而是加分项。大家对人设2个字已经过敏了，谁再动不动就营业人设，谁先被质疑。这时候，一个看着普通的女演员，反倒有点稀罕。观众会觉得，这个人在荧幕里是角色，在现实里就像咱隔壁楼那谁谁，生活里可能也会被老板骂，被房东催房租，被家里催婚。这个距离感一旦被缩短，路人缘就很难塌。回头再说小头骨这件事，很多人以为小头骨、小脸就是全部优势，其实也不见得。你想啊，镜头对所有人都是同一个镜头，小头骨是帮你在起跑线上占点便宜，但跑多远还是看后面怎么用这张脸。你真要是只靠脸吃饭，观众看2年就腻了。我倒觉得，现在对娃娃脸演员来说，最大的挑战是怎么在保持自己又太优势的前提下，演出复杂度。你可以永远演校园甜剧，那是条安全路，但那也是条死路。观众会长大，审美会变，你要是角色还停在那儿，迟早被甩下去。谭松韵现在走的就是一个中间路线，她没有非得扔掉自己的少女感，
也没急着去演那种极端反差的大女主，而是慢慢把角色年龄往上推一点，往现实里靠一点，让观众习惯她可以是长大了的邻家女孩，而不只是永远的高中生。这条路走下去，说不定哪天她突然接一个特别狠的角色，观众反而更容易买账。因为大家已经见过他在不同生活场景下的样子了，对他的信任感在那里。那时候，娃娃脸就不再是限制，而是一个反差惊喜。说到底，小头骨也好，娃娃脸也罢，都是老天给的一副牌。你要说谁更吃亏，谁更占便宜，这问题压根没标准答案。真正能决定路有多宽的，还是你怎么打磨自己的可塑性。观众现在已经不迷信脸挂，他们会看你演的每一个角色是不是有真东西。圆脸演员想拓宽戏路，到底是先改脸还是先练活？我个人站练活那一边。脸可以适度调整，妆容可以调整，造型可以调整，这些都是工具。而演技是你唯一能长期升级的东西。你把演技练出来了，哪怕还是娃娃脸，总会有导演想看看这张脸能不能演点不一样的东西。反正娱乐圈这盘棋还长着呢，小脸也好，大脸也好，观众心里都有一本账。咱看戏的就坐在屏幕前，端着瓜，等着看谁敢拿自己的脸和人生经历去赌一个真正有突破的角色。您说呢，圆脸的各位？是准备继续安心当甜妹，还是哪天豁出去了，来一把狠的？